保卫球场就跟守护部落一样，是纪律与责任的考验。勇往直前，绝不低头，站到最后，一兵一卒也不会放弃。留着战士血液的花脸，不只要赢，而且要赢得光荣，赢得尊严。袭来的光荣，永不低头。我的篮球由街头打造。先低头，先低头，漂亮，是有，不能笑啊，不能笑，不能笑场，盯住，严肃，哎呀，等一下，我的篮球由街头打造。